台股新攻略，带您掌握全世界。投资朋友大家好、哦、那其实从现在开始，全世界股市非常非常重要、哦我的节目、哦、算是比较理性愿意谈事情的啦、哦、投资朋友你不要搞不清楚、哦、我们是股市解盘节目，我们不是股市综艺节目啦，我、哦、没有什么爱的鼓励啊，什么没有那个啦，耍一些花样没有那个东西，因为没有时间啦，我没有时间讲那个啦，怎么了？材料 KY 什么？我没有时间讲那个啦。哦，抱歉啦，我没有时间讲涨停板的啦。啊，尤其我看空。但今天我蛮重要，因为重要关键时间来，我今天有一个重要的内容要跟大家分享。就同我今天标题上所说的哈、哦，山雨欲来，哦，全世界金融风暴随时会发生。你自己心里要有数，我是以我这30年的股市经验来跟大家分享。好，我们先看画面哦。那礼拜五不要忘了哦，明天有直播。我们上个礼拜啊出了一个 trouble， 三点就给人家播了啊，投资者在那等哦。那我们最近就试试看直播啊，大家效果怎么样哦，因为我也自己也不是很熟啦哦，我们先练个几次哦。来，明天的三点半哦，时间定在这里哦，明天等你来看直播啊，有问题就问啦哦，直播呢看能不能回答你，我就赶快回答你哦，直播听说是要回答的啦哦，啊，这个慢慢来哦，让我慢慢调试一下哦。好，其实我讲的东西已经够多了，我们刚才那个小朋友跟我讲说，老师你今天资料好多啊，这个我们慢慢来，有时候你如果这个跑得比较快，有没有按你多看几遍哦？当然你就给我按一次赞就好了啦。哦，好，就这样子哦。那讲好了，我们讲好了哦，投资朋友啊，今天晚上哦，下行的风险报，我今天要跟大家讲一个，我从华尔街截取下来一个文章，来自金融界的文章啊，但是我自己把它编写过去，几句话而已了哈、哦。好，很快就被填满了哈、哦。这个是谁讲的？马斯克讲的哦。事实上啊。这种能够变成首富的话，会提到哦。他说，联储会不能升息，升息就坟墓就会被填满。啊，联储会有没有升息？有，那我们就看马斯克你怎么自圆其说哦，好不好？哎，那坟墓快填满了哈、哦。好，那认同啊、哦，要记得帮我按赞，同志们，不要忘了按赞。不管你的观念能不能跟我认同，你看了我的节目啊、哦，那我都有做资料嘛啊、哦，那你可以不断的重复的看，但是你一定要按赞。啊，恭贺哟，同志们，我们讲好了哦，你不要连这个一点点的暗赞都舍不得哦，不管你半没啊垮，然后得及刚才套炸垮嘛，哦，暗赞少不了你一块肉啦。但是我要跟你讲，如果全世界股市真的进入了金融风暴，因为我在这市场三十年，我经历过好几次，我看过，我也惊啦。所以你说，因为你不怕，你是多头，所以不要暗赞，我觉得有点可惜啦。啊、哦，作家别人又按个赞，你应该不会怎么样啦。我整你哦，今天要破500哦，今天要破500哦，好，就看你了，加油，大家加油，空头也可以加油，你只要知道，你看前面路上有一个洞，你已经看到了啊，干嘛讲眼背个鬼，对不？我今天就是要跟大家讲这个东西哦，好，我们就讲一些大家听得懂的哦，好，道琼，你看已经跌下来了。跌下来咯，连道琼都跌下来，那请等一下我们继续看哦，这个道琼跌下来，注意哦，哦，那这个不管它要多久。上跌下一段时间，但是他现在这个样子就不对，因为进入了五月的风险期。我一直跟你讲，五月很重要，所以现在已经有人在提到 sell in May and go away， 五月卖股走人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五穷六绝，什么七上吊啊，什么八什么的，不管他了。假如说五月份本来就是一个淡季，那五月份到九月份如果拉升上来，那就是淡季不淡，怎么可能是经济衰退呢？但是这个在以前的时间点还没有关系，这个时间点一旦经济衰退就很麻烦了，因为有什么？有金融风暴隐藏在里面，所以原油破低，黄金创新高。哦，没关系，我慢慢来讨论哦。好，那斯达克哦，指标小背离，你看就知道嘛。这个过高就没有过高就背离，就所以这个这样的没有背离，以指标来讲嘛，因为我没有时间跟大家讲 KD 算是好用的啦。哦，那 KD 也有钝化的问题，那这一次指标背离一拖一个月的话，大家都断掉啊。哦，所以这跌下来就事情就很麻烦，这次再交叉往下就比较麻烦了哈、哦。那五月跌就不利于波段的哦多空惯性了哦。好，那费半呢？好，那我跟大家讲，超伟昨天跌了 9%， 你看你把那个美国那个费盆半导体扫描一遍的话，只有辉达在涨而已。啊，博通有没有勉强撑住？勉强的，因为这两大权重股，
啊，台积电什么那个都到季线、月线都破了哈、哦，那所以它也破了，它破了季线哈、哦。这两天它只准涨不能跌，它风险是越来越高啊。盘后又来一个高通。带我们看看又跌了这样子哦，所以要小心哦。好，那联准会升息一码，我是我们昨天讲的嘛。啊，联准会也没有说什么，说要不升息哦。他一样就是我昨天说市场的状况调整，所以他三月份有说哈、啊，我们这一些委员啊，大家共同认同啊，大家都认为说，我讲的是三月份的事哦，大家都认同说我们应该要紧缩，要持续的紧缩，把通膨压下来。但是这一次呢，这一句话拿掉，我再讲一遍哦。三月份的声明稿里面有说，我们的委员大家都有一个共识，这样懂意思吗？都有一个共识，目前还是要以紧缩为主，控制通膨。那这一次把这一句话拿掉，但没有跟你讲说我不升息，没有。啊，这是一首歌。那音呢？但是要特别跟大家讲，短时间不太可能降息啊，马斯克啊，一直叫我要降息，这个你先。去外口啊抽号码台等一下哦，盖子上弄一把降息，这样懂意思吗？那马斯克跟我说，你没有降息，股市会走入坟墓，坟墓就是经济会衰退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啊，美股盘后区域银行又大跌了哦，这个就是风险。有了第一家就有第二家，有第一家的矽谷，第二家的签名银行，有第三家第一共和银行，第四家跑出来叫西太平洋的叫什么合众银行，这是我昨天跟大家讲的。哦，我说西太平洋合众银行啊，他昨天前一个交易日跌 27%， 他会不会是下一档的倒闭的区域银行呢？昨天收盘收在这边小跌，但是现在呢盘后重挫 52%， 他昨天这个昨天收盘有6.4块，直接变3块多。啊，这个没完没了，投资朋友，我跟你讲至少还有10个8个左右。不能一而再再而三啊。表示说这一根哪个扣得起啊？你知道不？懂我意思吗？这是很麻烦的。银行倒闭，2008就是金融暴力银行倒闭。你说美国会想办法救啊什么的？一救又宽松，对，一撒钱，对，又那个了，就你撒钱就是宽松。那怎么讲？你撒钱的话就通膨就下不来了。所以你昨天联储会打死不讲说我暂停升息。那印尼央行昨天又升息了。他上一次是停止升息，他又升息了。澳洲央行上一次停止升息，这一次又升息了。通膨很讨厌，我曾经跟大家讲通膨就九头怪兽。经济学上说他九头怪兽，砍掉一个还有八个，随着那个而且那个砍掉还有自己长出来。你要通膨，你要遇到经济衰退。全世界经济变得越来越复杂，这么复杂的经济环境怎么可能是多头？好，这个叫做这个有点的 Allens 啊，这个啊、哦，银行也是银行啊、哦，这是前一个交易日啊，这是我跟你讲过是不是下一个倒闭银行？我说这个倒闭银行就很可怕了，为什么要30几块？这个啊，这个还6块，盘后变3块了，那就美国就是美国联邦政府就是这样子啊，拿钱出去要不回来。那只要逼着哦，摩根大通，你去买那个第一共和银行好不好？谁你去买？可是如果这样继续跌下去，他们是在接刀子啊！大家一连串一直倒，被叫几个接？第一共和银行是美国第14大银行，第14大银行，它资产规模有2000多亿美元呢。这样的银行都会倒闭，然后这个交易轮到他了。轮到他盘后重挫50%，就6块变了啊，这个就比较麻烦了。这才有30几块啊、哦，这30几块如果他盘后也跌22%、哦，啊，又比较更麻烦的事情又来了，因为他还有30-40块，这样懂意思吧？哦，那30几块啊、哦，这个所以银行是还没解决啦，一个一个像骨牌一样啊、哦。好，你看原油的周线，所以因为盘后就重挫，表示说经济是衰退，原油是两面刃，你大涨就通膨。过了70块啊，教科书上写的就通膨。你跌到5-60块啊，现在已经有人预估纽约原油会来到40块。那以布兰特原油做标准了、啊。纽约原油盘后它是周线跌了，盘后跌破了，所以才有数字在跌破这里了。这是周线了、啊。那这多久来的？这是周线了、啊。这就是衰退、啊。哦，那美元指数创新低。好，美元指数去年飙高，所以美股大跌。美元指数飙高，因为它是市场上唯一的避险的，这样升息强力升息，本来货币政策嘛，利率政策就是货币政策，只有上，然后呢，
这个美股大跌。那现在呢，美元大跌啊，美股要大涨啊？没有啊，它就大跌了。可是美股昨天还是跌啊，为什么？只是美股现在只是还没崩盘而已，跌。为什么？因为已经不关美元避险的事了，那代表经济是衰退的。所以你看，即将创新低，那一百附近嘛，美元却跌，美股却跌，它要创新低，美股却跌啊。所以这是景气衰退的现象。那黄金呢，就走长多了。黄金就涨长多，这就是环环相扣的。虽然台北股市见黄金急拉，又稍微收 K 棒收黑的，你还是每天赚。我们等一下就知道了。我们要看数字啊，黄金现货创历史新高，有没有看它跳空上去？啊，所以黄金创高从来都没有好事。我不知道你能不能认同，解盘就是这样子。我没有依据，我讲什么？黄金从来创新高，每次乌俄战争黄金创新高。黄金大涨从来没有好事，就全世界的经济一定有什么问题发生的话，大家才跑去避险。你要记得，我这个讲过千百次了。乌俄战争黄金创新高，疫情啊一爆发是黄金创新高，黄金涨怎么会有好事？你真的要小心的是疫情啊，疫情的爆发的时候运气好。疫情是在2020年啊，两三年前那个三四月份爆发。如果在五月爆发，就形成中长空了。你体会我讲的时间波，你体会一下我讲的时间波。你去看查一查，疫情刚爆发是在二月三月的时候。他如果在五月份的时候，台企都做大掉，一年啊都得崩回去啊。啊，等你共度了乌俄战争，所以滚价起码对不？一直这么缴获，所以今年风险就变大了，造成这样未来的金融风暴。山雨欲来啊，哦，大概较保重的哦。对，我是把我的经验跟大家分享啦。啊，别人在讲材料 KY 大涨，那别人的事情哦。好，纽约期金，我现货是创新高，期金是差四块钱啦，创历史新高哦。那一样哦，巴克里黄金，这是巴菲特的，巴菲特真的很厉害，虽然他持股不多啦哦。好，莫这个跟他的内容跟他不只是啊金银铜铁都提炼出来，你看他创新高，他创新高。那中国黄金啊，人家很厉害，是两年前啊，这两年啊，啊，今年翻倍了，三年来涨了11倍，你看看，啊，涨了11倍啊，啊，谁没涨到？嘉龙没涨到，它一样是创新高了。所以今天我再模拟一下，今天早上你如果有意向，早上的时候，对，嘉龙直接先跳空上去，股市先跌，那股市慢慢拉上来的时候，嘉龙会回来。所以你以国际股市来看的话，嘉龙跟金逸鼎他们是慢慢走高。合理吧，因为国际股市的黄金在涨，而且它慢慢走高。还有个症状啊，如果股市崩盘，像今天这样的，一大早就跌一两百点的时候，嘉龙就直接跳空涨停了。你等的就是那个爆发的潜力。我刚才已经跟大家讲，我们跟国际的黄金啊，根本都黄金概念股啊，都比不上，有没有？你都比不上啊，有没有？那我们后发的力量就会十足。那如果两岸再纷扰一下，够卡扣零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可是你没有。你做跟着我做嘉龙黄金概念股，你告诉我你有赔钱吗？你做每一天开盘去赢，我不给他明仔买是该投。对，我觉得这就是观念啦。我们一起来分享股票市场，我有做多的嘛，对不对？我有做多了，金逸鼎，你看你在收盘价还是创新高啊？对，你我们买在这里啊，里面我买了好几次又卖掉过啦，这个也是买了好几次卖掉过，就是这样玩啦。我就这样子操作股票市场，那我到今天初衷都没有改。你看到黄金就会想到我，其实全市场也只有我在讲它。那你说老师，我现在没有赚只有两三成，像这个我从开始过年之前讲到现在也不过三成多而已。可是啊，或许将来的五成一倍又都在后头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看得到的黄金在涨，那黄金在涨隐藏的背后你就要知道了。我再讲一遍哦，历史上黄金大涨从来没有好事过啦，懂意思吗？所以你这个风暴你自己不小心的话，你自己啊，不要被他昂起来。好，我今天最主要讲这个，这个我在金融界的那个文刊里面，这是今天早上最新的哦。那他直接翻译成中文哦，致全球的空头，你可以把全球还把它改成台股。他说你要像等初恋一样的等世纪金融危机的爆发，所以你要有耐心的等。他认为世纪的金融危机即将一触即发，但是你大家要有耐心哦，哦，一危机爆发，一定要看到花开，一定燕子会归来，还是金融界那个刊物上写的，就在今天最新的，今早上最新的，我用中文把它直接截录下来哦。全球空头，你可以把它改成
是台股空头。投资者看我节目知道我在看空，很多人跟着空了齁，但是我还是那一句话，你看一下，等要像等初恋一样的，像等初恋要等待世纪的金融危机爆发，一定要看到开花。我认为是应该用会啦齁，可能我翻译的不好，一定燕子归来齁，跌破年限逮鸡都多条咯，越到五月中旬过逮鸡过个多条，真的跌在那时候就更大条。2008金融风暴什么时候开始跌？马英九总统过后上任那一天开始跌。520不是五月的下半个月，我都没有讲错，你去查资料齁、哦、来，那台积电呢、啊、年限不能破齁、哦、这今天最主要就靠它了，靠它指数。超微呢有没有昨天跌 9%, 你注意看齁、哦、这是费半里面的成分股齁、哦、高通呢已经头部都做出来了，今天盘后这个盘后还跌 6.5%, 那大头部就这个就跌破了，就颈线都跌破了。如果今天正规盘是这样，美光高档因为三星减产齁、哦、这个获利也没有看到啊，对不对？他就再跌，他继续跌的话，台积都大跌啊、哦！记忆体注意哦，哦，那个什么南亚科那些都注意，华邦电啊、哦、实权哦，辉达只有他，不过他已经也怪怪的。那你要怎么空三四张创意呢？我今天没有列了哦，都没有列那个什么6131的、6531的、3661都没列哦。为什么？你要怎么空它？要怎么空呢？辉达3到5天不涨，辉达一口气单日跌 5%, 你就可以再空下去了。哦、所以今天。创意也没跌嘛，啊、哦，好，博通呢？这都是费半的第一权重股跟第二权重股，有没有？好，它是通讯跟 PA, 哦，它 PA 大哦，那陆行之说好，大家等着看嘛，鲁面腾都还在准备要破底哦。好，德仪呢？全球半导体的风向球是它，你那时候大家的话，他要相信。法人在看完德仪跟台积电的时候，把台积电贬得跟什么样？说以后不相信你的话了。德仪人家说我们库存 6.5 个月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们缩减开支啊、哦，来，那跌破年限了，所以风向球都跌破，那它跟台积电是一样的嘛？哦，那如果台积电跌破年限很大跌哈、哦，安森美财报很好，它跌了一大段财报很好跳上去，可是在这边混了，它车用二极体，我们就要讲这个啊。他说开始全力攻第三代半导体，所以它不怎么样，然后变成怎么样？它跟二极体有关系，有第三代半导体。我们来看第三代半导体，全世界指标是这一档，你看看它像什么话？它创两年新低呢。去年大跌的低点它跌破呢，它昨天还重挫呢。那你现在看到那个 PA 我们那些都是第三代半导体加金啊，破去年了。我就选这几个喔、哦、几个啊，合金啊是不怎么样。中美金也大跌啊，还不怎么样啊。那汉磊呢破低啊。如果你这些为什么会破低，你现在找到答案没有？因为他们的指标是它，就是它、啊、破低啊。可以抄，你可以抄一下，我的东西都可以抄一下，有没有？台盛科也是快要破低了，有没有？啊，它最高啊，当然就是空它嘛。啊，为什么跌？它还没有大跌，因为指数还没大跌，它是权重股嘛。最终只是指数基金的还想要撑它，一旦撑不住，它跌的速度就快了。当然是空它，你看，所以你看，明天就要公布，这时候就知道。早上就知道的苹果，明天早上苹果的财报，但是瓶盖股啊，在全世界股市都在跌，尤其光学类股。顺宇光学就是它标准中国大陆瓶盖股，苹果的光学，人家是大卖的啦，卖了半天啦、啊、股价破低啊、哦、所以明天苹果的顶多符合预期而已，但是再好不会啦，就怕苹果大跌、哦、所以呢大力光是这样，我们看到这合理吧，比照一下好不好，因为他一直要想抢大力光的订单嘛，比照一下好不好，比照一下齁、哦、那这个大力光在这边它没有跌。如果苹果财报不佳，嘿嘿嘿，啊，都要安装给它 get 得起，哦，这样懂意思吧？哦，那这个呢？哦，达尔科技，啊、哦，达尔科技，哇、哦，你看看啊、哦，它大股东刚好已经看到安森美了，它大股东也这样子，所以这个当然就是空啦，空啦，这个、本来就是股票市场上啊，大刚好应该去赔啊，是不是？哦，就是空啊，台办的空单就虚报啊，对不对？啊，西华呢今天破短底啊，啊，慢慢的赚啊，对不对？那华新呢，原油暴跌，原物料一定是岌岌可危的啦，有没有？哦，这两天我再把铁矿石啊印过来给大家看。那南电呢？哦，那就证明这两天日本股市的啊五一黄金周啦。五月份的黄金周，日本股市，所以你没有目标嘛，所以那个南电还有今天法人在大，哎，法人大买要涨几块，三四块而已呢，几百块可以三四块，
3%、2%、3%而已啊。那法人在大买，它涨这样，你不要以为看它这样好像很多啊，这几趴而已啊，对不对？几块钱而已啊。那如果法人转卖呢？大家有没有想过？哦，大家有没有想过？如果法人转卖呢？我认为还是空。那市场上这边关就是上个礼拜那个一斐电啊、星光电工大涨啊。不过它公布的是去年的财报啊，星光电工还跟你讲说啊，我今年预估我的纯利会掉56%，纯利哦，纯获利哦，净利会掉56%。东西很多啦，哦，但是节目要结束之前，还是要跟大家讲一下哦，空单要来了，哦，空单要来了，全力做空，到怎么样？全力做空，啊，哦，我不是个死多跟死空，你只要相信我，我不是死多头跟死空头，我跟别的老师不一样，我拿的是真才实学跟专业跟大家讲的，新的一波空单要出现了。哦，行情越来越不对了。我再强调一次，黄金大涨从来没好事，历史上的经验。哦，来，你终究要参加我的，为何不现在就参加？电话在这边，你愿意就是刚好跟上这一波弹上来的空单。还有，不要忘了哦，我们的 put 也快要出手了，我们的 put 也快要出手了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最后还是跟大家讲哦，千千万万不要太小气，一定要给我按赞，最好是分享。记得吗？现在按赞还来得及啊！台股新攻略，祝福你，我们明天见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你想赚钱吗？订阅理财周刊频道，18位专家提供最快最多样的看法，从每天早上10:30到晚上10:00，每30分钟就有一档最新影音上架。你还在等什么？下个不好，就是你了。